为什么在台北市打 AZ 只能到花博，甚至接种量还排在六都最后？内部会议惊爆，竟然是隶属卫福部的北市医学中心，市府根本叫不动。市府会议上，柯文哲质疑卫生局打苗量能低，是你叫不动医院吗？没想到卫生局长直接说自己的影响力不够，希望市长出面帮忙。三种拒绝台北市政府吗？这一次是中央秘书长陈吉，所以你的意思说三种拒绝台北市，但是配合中央，也不是说拒绝了，但是我们要求他就是 做不出来。现在是中央特别下令，包括荣总、三总还有布力台北医院。更扯的是，负责疫苗的副市长蔡炳坤只怨他自己不是医界出身，无法去沟通。柯文哲气到呛下说，以后谁不配合我就公布那间医院的名字。他医学中心很多，但是他未必是北市府都能够号令得动，那反而是中央比较号令得动。柯P的风格又过度的相信医疗，那这种医疗挂帅是没有办法把防疫能够做得有条不紊的。但柯文哲任用的官员两手一摊，解决不了问题是事实。当初中央分配疫苗忽多忽少，导致医院量能浪费，配合度低也是事实。不少民众认为中央对北市府可以架拐子，双方隔空交货。这整人嘛，整人嘛，冤枉啊，大人冤枉啊！中央地方互相指责，互踢皮球，急着打疫苗的百姓最无辜。当北市施打量能不足，中央和地方都难辞其咎。记者张兆鹏、徐国豪 SNG 小组台北报道。